在台湾，如果真有那么一条梦幻路线，我的首选绝对是新阿溪纵走，从绵月线到水漾森林，穿越斑驳废弃的铁道遗迹，一直到与世隔绝的绝美仙境。这条民国60、70年代救国团的热门健行路线，因台风及地震而崩塌中断，如今在山友们的努力下，再度重见天日。而这里就是全新的阿溪纵走。大家好，我是主持人袁唐。前情提要：上一集我们从阿里山早平车站出发，穿过重重阻碍，来到了石猴车站扎营。而这一集，我们将要爬升至2557公尺的松山，前往梦境般的水漾森林。如果说绵月线是失落的国度，那水漾森林就是传说中的仙境。而既然被称为仙境，那想必是凡人不易抵达之处吧？究竟发生了什么事，让我们的大美女哭成了泪人儿呢？就跟着袁唐一起看下去吧。刚起床啊，是我们扎营的地方，然后等一下我们来煮早餐。早上在虫鸣鸟叫中醒来，开始准备我们的早餐。人家说一日之计在于晨，早餐不可谓不重要。玉米汤饭加上昨晚剩下的牛排，在绵月线的早晨依然享受。做完早餐后，收拾好一切垃圾，我们就准备出发水漾森林。今天的行程相较于平缓的绵月线铁道，我们一开始就要爬升至少200-300公尺。沿路我们会先经过废弃的隧道以及山洞，然后才开始一连串的陡上路程。说实话，这里是标准的森林风景，林荫间的光影透露着些许的宁静与深远，每一棵树都是一个古老的灵魂，而一群树就成了最神圣的森林。我们现在来到这边，你可以看到旁边是之前的铁轨，然后它你看断了一条在旁边，就代表这边其实本来是有泥土的，整个崩掉。在高绕松山的路上，地形算是起起伏伏，然而我们都不是轻言放弃的类型。我的2位伙伴虽然是初体验，别人就是尽力完成。我想这就是登山的魔力。各位，从绵月线往水漾一出来，我们就会面临第一个要上攀的地方，就是松山。然后这边的路就是蛮原始的，然后也很陡。但是各位，你看，女生也是轻松在爬，没有问题的。要特写一下吗？第一个，噔，哎，真的很轻松的感觉。但有点累。我走前面好了。是吧？在无数的上坡之后，不知不觉，我们终于来到整趟旅程的最高点——松山。松山海拔2557公尺。这里是整个阿溪纵走的最高点，从这边开始，我们就要一路下切到水漾森林了。松山2557的三角点，2557公尺，恭喜2位。高点吗？啊，这是高点。好感动啊！对啊，2557。好棒哦！接下来就下切了，给自己一个拍手吧，耶！ 2个菜鸟挑战成功，很棒。OK， 我们现在离开松山，然后再往这个水漾下切了。然后从这边开始，我刚刚看了一下 GP 场，就是一路的下坡，所以应该算是比较容易的吧。这边呢，这一段对女生来说可能会比较小困难，尤其是被重装。 所以呢，鄙人我本来是带路的，决定呢在这边等待一下我们的伙伴，毕竟有几个女生这样。我要过山洞喽，原堂是直接爬过去，那我们要用爬的，走了，可以吗？
我可以吗？我过来了。啊！鸭子上，鸭子上。好广。哎，小心小心小心，还好。跌倒路。没事没事，我的包包救了我。哦，这个要专心过哎，没有办法很美的过。哦，小心！各位观众，当你以为接下来的路程是一路的下坡，而误以为这是个轻松的行程，那你就大错特错了。从松山一路下切700多公尺，因为当年921大地震后地形破碎，高低起伏的林道虽然美丽，但是当你遇到连续下坡时，其实对于膝盖的负担也是很大的。我们穿越各种地形，从松软的林道一直到干涸的溪谷，唯一值得开心的就是老天给我们的好天气。然而，也是在这个时候，我们的 model 同伴因为不合脚的倾斜，加上连续的下坡，脚程逐渐放缓。各位，现在时间是将近2点15了，可是我们其实应该要停下来吃午餐了，但是呢，我们后面落了一队，然后呢，前面也有一队已经走非常前面，然后重点是水好像不知道放在后面那一队还是前面那一队，所以就很尴尬。所以我现在是在想说，我刚刚看地图，路上好像有一个溪，我不知道会不会有水源。如果有的话，我们就在那边可以煮个泡面吃；如果没有的话，我们就是要么想办法赶马汇合，要么我们就是先吃一点不用煮的东西。OK， 然后我的2位伙伴出现了。在很遥远的地方。接下来，我们将踏过漫长的林道，在这里，你会看到过去日据时代伐木的痕迹，也会走过那些充满历史的巨木，最后一访1000年神木，人称年月神木。据说这可是活了4000岁的神木呢。你要说这里有山兽神，我都信。而当我们走过这些岁月痕迹，相信我，那种对山、对这片土地的崇敬，绝对会油然而生。这里是树的海洋，是鸟的天堂。这里没有道路，没有人烟，只有一心寻求仙境的探险家们。我们在阿里山的深处，走着前人走过的痕迹。对于人类来说，森林就是一切的生命之源。当一种文化达到成熟或过熟时，它就必须返回森林，来使自己返老还童。这里又有一小段的铁轨，好酷哦！就走到哪都有一些废弃的铁轨。没办法，因为这以前是其实你们也会发现沿路上有很多树都被锯掉。对啊。因为以前就是他们就是运这些森林的树回去。我们呢，现在已经快要到水漾森林了，然后太阳也正在西下，希望可以赶得到。那因为我们另外一组同伴他们已经先到了，这样加油。然后其中我们有一个女同伴，我好伙伴，她的脚大拇指现在很痛，希望她可以撑得到。加油，继续前进。各位，已经看到了，我好像看到湖水了。我们已经到水漾了，我先冲了，你们慢慢走。随着太阳逐渐西下，我们也一步一步接近今天的目的地。从白天走到黄昏，大伙儿拖着疲惫的身心，卖力前进。终于，我们抵达了这传说中的绝美仙境。有人说，生命的真谛不在于你呼吸了多少次，而在于那些令你屏息的瞬间有多少次。而我与水漾森林的初见面，就是这么美的令人屏息。到了，到水漾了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超美的。各位观众，你们相信吗？这样的美景就在台湾，而原堂也非常荣幸能把这样的画面记录下来。那你呢？你的感言？我感言就是空拍不久
不等我，没办法看到你穿越那个，被你看到了。这里是台湾的绝美仙境——水漾森林，一个只会出现在梦里的梦幻场景。平静的水面倒映着一整片死亡的树林，白色的枯枝上又覆盖着一层薄薄的白沙。如果死亡能选择一种形式，那水漾的森林就是最美的那一种。那些曾经茂盛的大树并未消亡覆灭，而是依然屹立于此地，与这片湖泊共生共灭。随着夜晚的到来，我们在湖畔扎营，我们升起萤火，煮着香味四溢的咖喱饭。一群人在夜空下享受着自己烹煮的美食。我还记得那个晚上，黄鼠狼还尝试偷取我们的食物。那些小小的趣事，不是每一个都有被画面捕捉，但却都深刻地记在我们心里。我不免俗的在地上布置一圈唯美的完美灯。今晚的水漾森林只属于我们。然后我们已经吃完东西了，在这边享受整个水漾的这个氛围。然后呢，天上抬头看就是星星。晚上，我们在帐篷里嬉笑玩耍，拍拍完美照，以最轻松的心情度过我们在水漾的夜晚。亮，哇！我昨天服务了这2位，所以今天换来了双人按摩，其实挺不错的。但是我都飞起来了。隔天一早的水漾又是一番景象。说到水漾森林，其实它是一座非常年轻的堰塞湖。同样是因为当年的921大地震，造成原本石鼓盘溪的上游阻塞，形成了长约1公里、宽约200公尺的堰塞湖。据说啊，平均深度为7公尺，最深可以达到16公尺。这里的海拔大约是1800多公尺。而这些山林因为长期泡水，逐一枯死，最后以群体死亡的姿态，在水中倒映出凋亡之美，因此有了水漾森林这个如梦似幻的名字。不知道为什么，美丽的事物总是脆弱。水漾森林因为地形的破坏而诞生，但有一天，它也将在时间的洪流中消逝。事实上，这片湖水也正在逐渐减少，也许20年后已不复存在。就像20年前，这里还只是片森林。有些美丽就是如此昙花一现，像是青春，像是年轻的恋情，而我们只能把握当下，体验、经历，然后深刻记忆。各位，你们知道吗？我还记得那天早上的晴空万里。记得水漾森林上面的波光粼粼，也记得那天早上美味的早餐，当然也忘不了我失去空拍机的那一个时刻。好，我现在在水漾森林，我刚刚炸机了，而且站在一个非常深的地方，完全找不到飞机。这台飞机从2018年买到现在，也陪伴我2年了。看来是时候要更新设备。默的男人，默的男人总是很想拍。非常的短腰。这是我们的早餐。可以帮我现在好。可以啊，走。第3天离开水漾，就是直接的陡上，大家体力整个下滑很多，可以看一下。整个陡上去，但是今天天气真的超好，蓝天，应该说万里无云，非常的热，加油！没有运动的
不了了，上不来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走一走我们就面临了这样子的上攀路段。这边真的很有挑战，背了20几公斤，20公斤啊，走。漫步在这个森林步道里，听着虫鸣鸟叫，虽然走得很厌世，但是这感觉真的很棒。所以为了一定要挺大，如果要走得不厌世，平常一定要做好运动，上健身房锻炼体力，才有办法背重装来到这么漂亮的地方。这东西是钱买不到的。从水漾森林回程的路上，其实是一大挑战。我们必须先陡上翻过一座山之后，才能沿着旧时西阿纵走的路线回去。回想起这趟旅程，对我来说就像是梦一场。我们从阿里山走过失落的明月线，再翻山越岭，来到传说的仙境水漾森林。这是一趟充满历史的冒险旅程。沿路上的重重难关从未停止。然而，在这个世界上，无论你身处闹市或者深山，无论你是达官贵人或者是贫穷凄惶，这辈子有一点注定是一样的，那就是每个人的旅程都无法复制，无法重来，无法完全感同身受。我们都有自己的难关需要克服，我们都有自己的旅程等着我们去完成。在阿西纵走的回程上，同行的伙伴鸭子，因为不合脚的鞋子加上月经的不适，在整趟旅程的最后一天，顶着淤血的脚趾，每一步下坡的疼痛，坚持的完成这趟旅程。他没有放弃，咬着牙撑到了最后一刻。他克服了自己的困难，成为这趟旅程最感动的插曲。两位，我们回到文明世界了，撑住你的笑容。我走完了，因为他这一路很不容易，脚有受伤，月经第2天，真的是以一个女生来讲这样子。走完了，然后你的心很强，办到了。我要好饱。办到了，你没有拖累任何人，很棒。所以，究竟水漾森林到底难不难呢？我想，一切都是相对而言。只要做好万全的准备，正确的心态，健康的身体，我相信每个人都能完成这项挑战。我是元堂，这是我在水漾森林的故事。那下一次元堂又要混哪里呢？最后，阿西纵走3天2夜大成功，我们下集见，拜拜。在这边看到一个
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不要忘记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哦。原堂混哪里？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